十礼，用功不外身口意三业，身业礼，意业敬，口业就是称赞。礼敬诸佛，不但身礼意敬，同时也有赞叹。勒那三藏法师有7种礼，显首宗圭峰大师加3种礼，成10礼。按显首宗小始终顿圆的教判不同，拜法不同，按身业拜是相同，可是意业做观不同。阿弥陀